台糖庆祝创立100年，花莲光复糖厂计划以路跑的方式来办理一系列的百年庆祝活动。今天下午花糖举行第一次筹办会，除了承办的路跑协会，地方各界也乐见其成，踊跃出席参与。以屏森园区为主要的跑线区，并规划连办2天的活动赛事，希望带动地方运动旅游产业经济。花莲光复糖厂决定要以路跑的方式来庆祝今年台糖创立100周年，委托承办台东南横公路路跑赛的工作室来统筹。在行销圈还是没有问题，那文宣品的部分，我们回去凑凑看，应该每次凑到1000份是没问题。和观光局花东纵管处一样，对于花糖这一次的路跑活动都乐见其成的，包括了林管处、地方公所、农会等单位，也都踊跃出席参加今天下午的第一次筹备会。也曾以光复屏森园区为主要跑区办理路跑赛的乡公所表示，对于路跑动线的路权也都将全面开放支持。公所这边可以来帮忙，尽量会来帮忙了哈。然后我们观察看看，真的办得蛮不错的时候，或许公所也可以考虑看看呢。花莲县路跑运动赛事多数集中在北区，这一次花莲光复糖厂计划以路跑方式来办理一系列台糖百年庆活动，除了是以屏森园区为主要跑线，特别的是花糖规划连办2天的活动赛事，让跑者多重选择，也能进一步来带动地方的运动旅游经济产业。跑2天是因为我们花莲离西部很远啊，所以有些跑者他会喜欢来一趟以后呢就跑2次，2场都是同路线的。这样的话有些人可能他有时间不能跑第一天，他可以跑第二天。经过一连串的讨论与交换意见，从路跑组别及动线规划，另外路权、场地及宣传等等的议题热烈讨论，也达成初步共识。2021年花糖光复森林马拉松路跑赛，台糖花东区处预计将在10月31号一连2天来办理。若没有问题，最快近期内就可以上路跑官网对外开放报名。记者石玉兰，光复采访报道。